大汗，刚才多有得罪，我再敬您。杰汗，本汗明白，你也是为北国的将来着想。但眼下，还是先让百姓吃上饱饭再说吧。至于以后的事，以后再议。来，诸位兄弟，本汗敬你们，希望咱们北国日后能在这片土地上自力更生，不再依靠旁人救助。 敬大汗，敬大汗，敬大汗。本汗虽然拒绝了杰哈的提议，但是本汗知道，杰哈是一心为北国着想，本汗心里十分高兴。来，把酒满上。 酒里有什么？你下了毒！哼，大汗，对不住了，我给过你活命的机会，但你显然不想要。既然道不同，哼，那你就只好去死了。来人，给我拿下这个叛徒！上！ 反了吗？你们当真希望打仗吗？你们可曾想过，你们这一去，不仅你们有去无回，日后你们的家人也不再受隋国庇护，到时候你们的妻儿、父母，他们将会有多少人饿死、冻死？你们想过没有？为什么要加入这场战争？你们就这样下去送死吗？此人。 已身中剧毒，命不久矣。你们觉得是誓死效忠一个死人，还是跟着我去打天下，日后封官进爵更有前途呢？放下兵器手，免死！兄弟们，冲上去！本汗先杀了几个小人！呀！ 北国的将士给我听着，从今日起，听令本汗攻伐隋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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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攻伐隋国。北国杰哈可汗攻打我大隋，达头可汗电爵，吉谷可汗等因反对南下计划，皆已遇害。昨日。 贼军已攻下了云州，边防军队抵御不利，恐怕需增派大军前往，方能解围。这个杰哈，朕一直待他不薄，倒让他们得寸进尺了。杨素听令，臣在。你等领兵10万，剿灭贼军。臣遵旨。 皇后，臣妇按照您的吩咐，近日一直暗中观察太子殿下的所言所为，只是有些事，臣妇不知当讲不当讲。事无巨细，只要有关太子的事，
本宫都想知道。是，这段时日太子殿下依旧常常与陈叔宝来往，他们一同参加诗会，一同狩猎，一同编舞赏乐，简直如孪生兄弟般亲密。 陛下，太子与高仆射来了。儿臣参见父皇。高仆射起来吧。太子，朕问你：周国立于何年？又亡于何年？周国立于丁丑，亡于辛丑。 周国为何如此短命？又因何而亡？因我大隋取而代之。我大隋为何取而代之？又何故能取而代之？因周国皇帝宇文赟沉湎酒色，暴虐荒野。 谦信奸佞，致使周国步步衰落，百姓民不聊生。我大隋是为天下百姓顺应天意，自然能取而代之。那陈国又是如何亡的？因陈叔宝醉心享乐，无心朝政，横征暴敛。看来你也明白，一国君主关系到一国命运。 你也明白，一国君主若是贪图享乐，这个国家又岂能长久？然，你身为储君，却日日纵情享乐，难不成是想亡了我大隋吗？是想败了由无数先人的血泪所铸就的大业吗？儿臣不敢，朕怎么觉得你敢得很呢？陛下。 太子言行虽略有瑕疵，但他一积极谏言献策，想为陛下分忧啊。前几日在朝堂之上，太子也曾提出过关于选拔人才的一些建议，也得到了朝廷重臣的支持啊。陛下，太子尚年轻，难免犯一些小错误，还请陛下相信，太子定会痛改前非。我们年轻时不也犯过错误吗？既犯错，便得给予改正的机会。若不给机会的话，日后还有谁敢承担大任？ 这不利于成事啊，高仆射。朕看你还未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这也能叫小错？朕创此大业，定下规矩，树立规范，而他身为太子却屡屡破坏，让朕如何立于朝堂之上？高仆射，你是朕最信任的大臣，亦是太子的岳丈，朕希望你用心匡扶太子。 而非如此，为他粉饰过错。是，陛下。那个陈叔宝，朕已令他搬去别处，日后你们不必再有往来。回去以后，好好反省，痛改前非。记住，这是朕给你的最后一次机会。 是父皇，拜见母后，免礼，坐吧。不知母后召灵儿前来，所为何事啊？ 灵儿，你可知皇帝与本宫当初选你做太子妃是为何？因为父亲与父皇母后交好。自然不是，甄选太子妃乃国事，而人情在国事面前乃是大忌。那是，因为本宫知道你为人坦率赤诚，敢言率真。这勇儿呢？ 却又心情柔软不坚，易受他人影响，所以当初立你为太子妃，
是希望你在允儿身边时时督促她。儿臣明白了，儿臣让母后失望了。让本宫失望的不是你，而是太子。他让本宫失望是小，让那些文武百官失望才是大事。太子日日与陈叔宝寻欢享乐，以示失德，落在那些贤臣眼中，怕是更瞧不上他了。日后又怎会尽心辅佐他？儿臣也曾常常提醒太子，但儿臣说东，那云氏偏要说西，怕又会在太子面前使那狐媚招数，太子也便常常听他的了。本宫早知那云氏会是个祸害，但因她是衍儿的母亲，不忍将她如何。可你身为太子妃，本该处处压制过她，怎么反倒被她压制住了呢？请母后放心，儿臣此番回去定好好劝说太子。太子以往已做了不少糊涂事，让朝堂上下忧心不已，日后若再落人画饼，怕是他的前程堪忧了。翠儿。在。去吩咐厨房上菜。是。将那几位乐师也叫来。好烦闷。是。慢着。你去将那几位乐师禀退，日后不许再来了。再告知厨房，日后切莫铺张浪费，饭菜可口即可。是。哎，你这是何意？殿下是储君，身上背负着的是大隋的未来，怎能只图开心？从今往后，殿下当发愤图强，在政务上多加建树，时常向父皇母后献策谏言。此外，父皇与母后崇尚节俭，望殿下也能做到才是。殿下不愿意吗？最近时常被梦魇所扰，梦到母亲孤身一人在山上行走，走着走着便走到了悬崖边，再往前去便到尽头了，故只能回头。近日也常常忆起我们在定州的那段日子，那应是我们一家人最快乐的时光。只是苦了广儿，他尚未知事，便被迫留在长安。那时他年纪那么小，也不知吃了多少苦。如今，广儿越发聪明，只是个性过于阴沉了，连我这个做母亲的都看不透他了。我与你父皇常常为了永儿与广儿之事意见不合，其实母亲只是希望我每一个孩子都平安喜乐。母亲老了，给不了你们什么，也没有什么可再教育你们的了。其实做母亲的心里都是爱着孩子的，也都是盼着你们好。每个孩子都是母亲心中的至宝，比起这些，其他都不重要见陛下。免礼。谢陛下。此番你们北伐叛军大胜，甚是辛苦，快与众卿说说如今是何局面了。回陛下，所有失陷城池皆已收回。好啊。北国杰哈克汗等率众部投降，签下降书，保证绝不再犯我大隋，此为降书，请陛下过目。
好，朕不仅要好好犒赏你，还要犒赏全军。谢陛下。儿臣有事启奏。说。父皇，如今我大隋几经发展，国力日盛，但也存在贫富不均的问题。儿臣细细分析，道路不畅是这问题的根本所在。靠近道路要塞及河流之地则富，反之则稍差一些。故儿臣想，是否能在全国各地开凿漕渠，如此一来，便能惠及各方百姓。晋王此前也将此事呈报于朕，不过此项工程过于庞大，需雄厚的物资与相当的人力。若是你们只是利用自然河道，朕倒是无需担心。但这次是要以人力生生凿出河道来，朕以为并非如此简单。因此，朕觉得此时并非大开漕渠的好时机。父皇，若是分期开凿呢？先开凿容易之处，待时机成熟，再开凿相对复杂之段。儿臣相信，分期开凿下去，总有一日全国各地终将以水路的形式相互连通。既然你们二人对此事都如此的热情，那便到工部尚书之处商量一下，先将各地情况了解透彻，拟一份详细的计划呈报给朕，朕再做打算。是。陛下，他们来了。嗯。儿臣拜见陛下。嗯，平身吧。谢陛下。怎么一同前来啊？所谓何事？陛下，开凿漕渠一事，请交于太子殿下去做。为何呀？因晋王殿下平时忙于练兵，若要开凿漕渠，并非易事，只怕晋王殿下并无充足时间参与。那你的意思是，太子殿下平日无事可做了？不，你，杨御史，你这是故意歪曲我意啊！高仆爷。开凿漕渠如此大事，乃是整个大隋之事，需众人亲力为之，怎能分你我？还请陛下明鉴。嗯，杨御史说的在理，此事非同小可，需你们兄弟二人齐心协力，切不可为了争功独揽而误了大事。可是陛下，好了，高仆爷，朕知道你无非是想锻炼太子，既然晋王对此事也有想法，那你们应该在一起好好的商量到底该如何做，而非在此处非要分出个彼此争个高低不可。是。太子与晋王对开凿漕渠一事均不甚了解，工部尚书，此事还需靠你来主持大局。是陛下。哦，对了，今年的分科选材之事很快开始了，便将开凿漕渠一事作为其中一道命题，看看士子们都怎么说，或许能给你们一些想法。是是。好了，若无他事，都退下吧。臣等告退。陛下，您可是头疼的毛病又犯了。这晚上睡不着，白天又犯困，身子骨是一天不如一天了。皇后，这百花盛开，春光正好，您为何叹气啊？春光虽好，景色虽美，却没有可与本宫分享之人呢。皇后，您真是一刻不愿意离开陛下，可是想念陛下了吧？
皇后，不是您让陛下住在千秋殿的吗？这下可好，倒是您念的不行。这天气虽已入春，可夜里还是凉得很。陛下每日处理政务到深夜，若再从千秋殿移驾甘露殿，本宫担心他着凉，所以让他睡在千秋殿，免了深夜的奔波。还是皇后为陛下考虑的周全。不过陛下近日不时会头疼，睡得不好，本宫让御医瞧了，疗效甚微。皇后，臣妇有一段时日夜里也总睡不好，您知道后来是谁治好我的吗？谁啊？如意。皇后，正是如意，她在我床前为我诵经，竟能助我入眠，还睡得很沉。念经还有这等好处呢？啊，大约是听着诵经声心里觉得安宁，便更加容易入睡了。皇后，要不让如意去试试。太子此前似乎是受了二嫂与晋王妃的怂恿，冲动之下才将那令牌交给了王毅，但是他没想到王毅竟真的失手杀了耿康。既然如此，如意，你晚上便去为陛下诵经，看陛下是否能好睡些。是皇后。那臣妇就先带如意告退，为晚上诵经一事做些准备。去吧。是。皇后，我总感觉这段时日他们有些古怪，有时在廊道上边走边说话，但经过人前时又闭口不语，总感觉他们似在密谋着什么。看来不只是本宫一人有这种感觉。那您为何还答应让他们去给陛下诵经？无妨，本宫倒要看看他们有何企图。这是我特意找人配制的熏香，有催眠安枕之效，你只需要趁人不备放入香炉之中，定能让杨坚夜夜安眠。参见陛下。皇后命奴婢为陛下诵经安眠。哦，皇后有幸了。婉仪，你有什么话便说吧。皇后，你可知我哥哥陈叔宝曾经有一位贵妃，名叫张丽华。知道。听说冠绝后宫，深受宠爱，无人能及。是。哥哥曾一度为她不宠其他女子，直到宫里进了一位颇懂诗词的女子，那女子日日夜里为我哥哥诵诗，直到哥哥入眠为止。
慢慢的就如何？哥哥就喜欢上了那女子，对张丽华的宠爱便减了许多。你是说赵如意？还请皇后恕罪，这只是婉仪胡乱猜想，陛下与皇后一片情深，定不会负了皇后。只是婉仪始终觉得那赵如意似有些古怪，不得不斗胆提醒皇后一句。你一片心意本宫领了，但本宫相信陛下，毕竟陛下与陈叔宝是不一样的。是婉仪失言了，还望皇后恕罪。你不了解陛下，本宫不怪你。你们在这等着吧。是。新兰。在。阿玛尼莱莫佛祖保佑我生育，我女儿是我的万神灵一定要跟我莫一的神保佑生活。阿玛尼莱莫阿玛尼莱莫阿玛尼阿玛尼莱莫阿玛尼莱莫阿玛。走吧。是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独孤伽罗到底还是不放心，竟然亲自去千秋殿窥探。竟有此事，我竟不知道。伽罗他素来行事谨慎，他既要窥探你，自然是不会让你知道的。幸亏姑姑提醒得早，这段时日我夜夜专心诵经，绝无其他举动。如今过了这一关，才是我们真正计划的开始。死不过是最容易之事，我偏要让独孤伽罗生不如死。他人生最得意的莫过于同杨坚情比金坚，我偏要让他尝一尝被人背叛的滋味。可杨坚对独孤伽罗的确情深，若想从此着手恐怕不易。莫非姑姑已有了良策？这个你拿着。姑姑上回给我的熏香还有。此香不同于彼香，上回姑姑给你的只是为了让杨坚安眠，而这一回给你的熏香却是催情之香。催情？姑姑，姑姑是说。如意，都这个时候了，难道你还舍不得一己之身？姑姑教训的事，只要是为了报仇，如意没有什么舍不下的。但是姑姑，杨坚对独孤伽罗用情颇深，我是担心万一这催情香对他不起作用怎么办？不起作用？只要是男人便没有不好色的，杨坚也不例外。他不肯纳妃，一是因为他与独孤伽罗的确情深，二
则是未遇到让他心动的人罢了。而全天下的人都知道，他是独孤伽罗的专宠，更没有哪个女人有机会可以去诱惑他。但是如意，你生得很美，又善解人意，姑姑相信，即便没有这催情香，只要你肯在杨坚身上下功夫，也未必成不了事。更何况这香功效极强，只要让人嗅上半个时辰，便可让人身热情动，欲火焚身。到时任凭他杨坚人前如何道貌岸然，也会原形毕露。如意，到时候一切可就得看你的了。我倒要看看，当他看到最爱他的男人与别的女人躺在一起，他会是什么样的心情。陛下，皇后商议政事时间已久，用些点心吧。还是蓉儿贴心，陛下用些点心吧，歇一歇。乔洛，你先来。陛下你也来。来。对了，如意夜里要为陛下诵经，这日里还要服侍本宫，当真是辛苦你了。都是奴婢分内之事，不敢说辛苦。多亏了你，如今陛下夜里也睡得安稳多了，龙体也日渐康泰，这都是你的功劳。你叫如意，本宫现下便将这只如意钗赏赐于你，以作嘉奖。如意，皇后赏赐，还不快谢恩。谢皇后赏赐，免礼。陛下皇后，你们商议正事，臣妇等先行告退。只要是男人便没有不好色的，杨坚也不例外。他不肯纳妃，一是因为他与独孤伽罗的确情深，二则是未遇到让他心动的人罢了。陛下。皇后，您莫难过了。公主乃皇后的亲生女儿，母女之间哪有隔夜仇啊？丽华是本宫亲生，她脾气倔强，本宫亦很清楚。恐怕这一辈子，她都不会原谅本宫。即便是此时还有心结，早晚有一日，公主定会明白皇后为人母的一片苦心。其实本宫并未有所奢望，只希望丽华
身体安康，那便够了。虽然他不离本宫，但是能隔着殿门同他说说话，本宫心里也算是稍有安慰。皇后，前面便是千秋殿了，要不要顺路去看看陛下？也好。深夜在此哭泣啊！奴婢惊扰陛下，请陛下恕罪。哎，你先起来。谁欺负你了？你同朕说，朕替你主持公道。谢陛下，但并非有人欺负奴婢，而是今日是奴婢母亲的忌日。奴婢幼时，父亲被结义兄弟害死，只得与母亲相依为命，却不料父亲的结义兄弟欲强占奴婢母亲，奴婢母亲不堪受辱，自尽而亡，只剩奴婢孤身一人。而如今奴婢在宫中被母皇恩，但奴婢父母之仇却一直未能得报，因而伤怀，忍不住啼哭，还请陛下恕罪。好了，朕知道了。朕没有想到天底下还有如此不顾兄弟情义之人。你放心，朕一定会。陛下，陛下您怎么了？陛下，您没事吧？陛下，奴婢扶您躺下歇息。陛下，怎么会没人？平日这个时候，陛下定还在处理政务，不会就寝的呀。皇后，或许今日陛下累了，是否去偏殿寝宫看看？也好。这不是本宫赏给如意的金钗吗？怎会掉落在此处？今夜没有如意的诵经声。罢了，带本宫进去看看，你们在这候着。是是。
冰风雪，问大雨滂沱的昨天，思念蜿蜒，幻化成茧，时光悄悄走，比飞燕。